神明是谁呢？他有什么样的故事？现在我们就要把时间交给我们正统部门市母庙的主任委员王增荣主委来为我们介绍。啊，大家好哦。阮罗林新宝庙啊，哦，即、這个越南老人啊，下当讲是非常的灵验嘛。我已经促成啊，我已经促成啊，已经要到六万对的神姻缘啊呢。啊，所以讲因为阮越南老人啊，伫顶年啊，罗家来指示啊。老家来指示讲啊，即个用新的电，哦，用新的电啊呢，哦，要较现代化啊，所以讲哦，阮委员会来通过啊，我来请示妈祖，啊来设计啊，即嘛在现代化，咱讲台湾独一无二啊呢，因为啊越南老人有来指示，哦来指示就是讲啊，伊要促成加一个善姻缘，哦，即是迄落促成加一个善姻缘，有人讲下当嫁好翁啊，娶好某安尼。爱哪会当哦，存好心嘛，做好事哦，啊，讲流浪的话哦，这个家庭会当和乐，会当哦，欢欢喜喜下来做个规世人。啊，所以讲哦，我六里门新宝庙越南老人会当讲非常的灵验，大家就来新宝庙遮求姻缘的安尼哦，我恁会当找到好翁哦，会当嫁到啊，迄落嫁到好翁啊，娶到好某安尼哦，欢迎大家来六里门新宝庙哦，遮弘扬参拜。那我们是不是也邀请主委告诉我们？你们一定觉得很奇怪，哎，我们墙后面的这个灯墙怎么这么漂亮？这个灯墙它其实是什么呢？哦，我后边这大家因为我那老人就是讲有来支持啊，就是讲爱加用加现代化。哦，你来看我这大家的灯啊，哦，我是用镭射光镭雕啊，我加现代化。我、哦、因为基本那像迄个咖啡色，有人啊底下坐，底下静心欣赏啊呢，有人啊赏心悦目。哦，有当时因为来遐济，因为你若出场，心情若好，发出来出场拢会较好，安尼就对啦。哦，啊，会当哦，凡正有人伫遮，凡正拄到你另一半嘛，无得卡安尼。所以，如果要求姻缘点灯的话，我们会在哪一个位置来点灯呢？哦，因为遮大家，因为阮这个姻缘灯啊，拢有迄个流程哦，伊啊，哦，甲人说明讲啊，要安那吼。免啊来迄个求这个姻缘，吼啊来遮大家，吼甲迄个姻越南老人挂一个杯，那伊来引准，吼、哦、就是开始的，吼、哦、来甲你免啊斗三工，吼、哦、你找着善姻缘啊呢，吼啊来了后，伫遮大家来登记啊呢，啊你来迄个找着好翁，吼啊来娶着好某，吼啊来当年啊当来姻缘，因为阮庙啊越南老人啊已经促成要到六万对啊，吼促成要到六万对啊呢。哦，上届即所以台湾哦，才是上届即哦，诶，姻缘啊呢，欢迎大家。谢谢，谢谢诸位。